那一度熬这个合作家己来，嗯，好新颖啊！熬这个合作后边厝的，后边厝啊，熬北港的，北港啊，熬什么会？熬二德的，啊，就哦，哇，这有够侪针头呢，哈！啊，这边熬什么？北港的乌龙的，熬东港的乌龙的，万丹的，熬万丹的，新庄啊，新庄啊，新庄啊，你是左镜嫁出去也有成人。今天去算蒸头车，啊！恁家都要福气，这个人要当这个节目内面录吼，这不简单。这里小燕，你来较尊重嘞。我知啊。这一世人爸爸唔捌咧交代你啥物，爸爸今仔会当入拿保就这个人邓兴干的。嗯。你知唔知？我知啊。这正人低价。低价温经理。嗯，好，这个榕树下来，阿婆欢迎你，张帝。如碧客如红树下是我怀念的地方，晴朗的天空，凉爽的风，还有醉人的绿稻香，和你绕过小路弯弯，情人山坡看夕阳，万家照上了你的脸，情话绵绵说不完啊，你可想起榕树下，你可想起绿草下，能够来到这里，我的心里感觉到多甜蜜，看到了诸葛亮那实在不容易，想想兄弟两个几十年过去，回想当时诸葛亮在蓝宝石他的演戏了不起，两个人在一起爬边演戏，没有想到现在那么了不起啊，看看在他旁边有个谢金燕，想不到他的女儿那么美丽，鬼拜吼，这款的人敢会生出这款的老筋啊？啊，当然无什么道理了，怎么看都不像哎，诸葛亮。啊，是你的吗？那不是像哎。现在我长大，我才知道海底抽火损是什么道理。老辈那么难看，女儿那么美丽，我不知道他们怎么来生下去。不过那诸葛坦白地告诉你，有这样女儿应该要珍惜，现在听说她已经孤独大家了，了不起她把香烟都戒了去啊，现在的诸葛亮是个好爸爸，张帝在这里祝福你们妇女。不简单哦，哎，坦白讲，佮咸会假我，啊佮假到你袂生气，嘿，啊佮会胖人。胖到迄个安尼欢喜噶，用破迄脸安尼，
哎，唔是哦，这人生是安尼哦，即卖嘅人生看我唔知哦。但是阮以前的艺人哦，有影，阮的感情博甲恁真高。参详这地歌啊，阮斗阵敢亲兄弟啊共款。有啥代志大家来相听，有啥物好好康的大家来相报。对对。这是咱古早艺人吼，较有这款感情啦。即卖现代的艺人哦，较奇怪咧，敢那无啥盘烂滴咧。对啦，啊，迄个少年人啊，也较袂晓想，啊有伊的一套，啊等后甲伊那是行无路。伊就去想着啊，伊以前安尼做唔对啊，啊唔对上班啊，对啊，啊咱有感情好啊，对不对？咱加食几年啊，对啊，身体健康，对啊，加下听啊，暑假时阵会当小酒节啦，哦，来我那暑假我嘛会当随意啊，哎呦，即马袂歹咧，你也袂跋筊啊，卖安尼啦，唔是讲跋筊啦，三月以前即马在阶段吼，遐尼穿吼，三月我老我在退休啊咧，哎，哦，想袂到吼，伊讲啊，三月我即马吼。歹势啦，我无过生个囝啦吼，真细汉，啊咧生活吼真歹过啦，啊一直知影这消息咧，都紧敲电话讲啊张弟啊张大哥啊，今来上一节目，趁一个收费啦。哦，这嘛是感情的盘烂，对不对？想袂到啊，早囡仔水啊，对不对？谢谢。哎，你今年几岁啊？我今年二十通。二十通哦，安尼啦，我有一个我有一个囝啦，即嘛在美国读大学啦，二十五啦。安尼，我想恁两个会速配啦。一把，你想啥款？好啦，咱人介意就好哈。我毋捌看到伊啊。啊，不要紧，你着好歹，你着看学做哦，张帝阿伯都即种型的哦，相信啦，有其有必有其主，对不对？我知影啦，你若看到我这面吼，我知影你也倒单啦。对啦，卖讲。但是坦白讲啊，我即马在讲台语咧，讲得袂歹咧。哦，你叫伊唱台语歌啦，唱台语歌哦，台语歌伊唱咧，无啦，你唱啦，怎么我唱？啊，讲拢可以唱，好啦，安尼我甲你讲，即摆我来讲，我家己拢点台语的，拢总点台语的，来袂点歌啦，唔要讲啦，点拜托好不？拢要野酒哦。好啦，欧医生，你要点什么歌？歌你的愿望，歌你的愿望。哦，这是本时代的哦。我你的愿望哈，你可怜乱花再会吧，可怜乱花再会吧，哦，这你拢不唱的哈，好来个什么人？可怜瓜，要不要那个张大哥唱那个阿拉伯字诗之了？可怜瓜台语曲，可怜瓜，可怜瓜唱阿拉伯字，一二三四五以下列推，我写第十个第十个。啊！啊，可怜我都袂晓，我咧一二三四五以下咧听，我这代志可以上。嗯，我无多，嘿，我无多。可怜，无你学做字。啊，最难哦。伊讲要喷口水啊。你又弄安尼？我唔是喷口水，甲你休喷水啊。拜托，这个单位有好山无啦？好山，好山好。来，阿个什么人？大姐啦，我拢会喷水啊。你咧点啥？干一杯啦。哦，干一杯。杯。大姨也干一杯，吼。小别的海花，哦，小别的海花，哎哎哎，这个台语的，这个来，是啊，要个一个，要个一个，啊，我要一个，油鸭鸡，哦，油鸭鸡，哎呀，弟弟仔，含泪跳下车，哦，什么，含泪跳下车。我讲吼，我今我来吼，我是来个探班的啦。啊，拜访你啦！西宫探班你啦！唱得好听啊！可怜乱花再会吧，过路乱梦，可怜瓜啊，可怜瓜是要唱一二三阿拉伯字的哦。啊，秀别的海花，含泪跳恰恰。啊，油鸭鸡，干一杯油鸭鸡哦。第个第个，咱兄弟滚了十年啊啦哈！咱兄弟滚了十年啊！来，跑过去！我，哎，不是的，我。我是极致歌王啦，吼，我是回答问题啦，吼，人点只歌，有啥物问题问我，我来回答，唔是讲红点歌的啦，哦，啊，这点歌我拢唱这歌，我哪会晓啦？啊，啊，人拢讲你会晓啊？会哦，会，你像讲会，你啥物？过路的广播，过路的耳机上，过路的日本时代的。你什么？过路的
国语的原版是欧吉桑，那日本时代的啊。什么歌？国语安怎唱？那就门口站的站成阿伯啊。嗯，你得够火力高。那中门故乡的田庄阿伯啊，为想要来去台北，多一对多情，阮就是无依我可怜的女人，为想要来去台北，啊啊啊啊先别来去台北，找着落空倒一支，也通来安慰家己心内的秘密。声快，声快，你听有无？听有无？你把我骗，我都唔知我来唱啥，你搁听有？我来听，好听呢，啊，好听哦，好听，好听。啊，安尼啊，讲像鲁头坚的鲁鲁诶，好，叫什么？可怜的软灰，再会吧，再会吧，可怜，来来。虽然是无怨意。甲伊来分离，一旦伫风景山区，后分不了时，只好忍着伤心泪，孤单到河边，可怜恋花。再会啊，再会吧！爽，正快！这啦，这个歌哈，正快！这个歌伊，我讲这个歌伊较早含阿爷拢有老在做伙嘛，加减袂样唱嘛。哈，即摆来这可乱歌，一二三四啊，一直唱落来，下来推，正快！嘿，雨伞摕来无？来炸我的嘴巴。明在西段金丹头天天下的西段明在小酒杯开酒，天天饮酒来添愁。想你想到天光，暝日房内做饭困，谁人会在阮心内？只有对你所悲哀。我要求那个张大哥唱那个阿拉伯字一二三四五。一二三四五六七。飞高高十个十一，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，啊算来算去阁有十七。唱我真正有好听。想不到伊爱予我算数字，这款的代志我满足你，标准的神经有问题，爽，真快，
真快。怪什么歌？我讲个春联，我就讲这一定会漏开，但无可能。嗯，伊一世人捌用漏开。漏开，啥漏开？嗯，搞什么歌？欸、嗯，搞什么歌？好来滴，含泪跳恰恰。不是，含泪跳恰恰哈，这小燕的歌，这伊绝对不要。不，老歌会使。新歌不要。小燕的歌我嘛不要。新歌没？林女朋友在讲啊，对不对？啊，你吃目屎呢？哎、欸，这个真趣味咧！你搁要甲漏开咧？你甲你喷暖手？啊，我喷暖嘛袂使。啊，伊买来搁来吃汗，啊，搁吃汗嘛会使。吼，无唱嘛袂使啦。啊，搁揢一条呢？啊，搁揢一条还大条咧。哦，这条真。哦，这条中东路上的呢？啊，中东路上的哦。啊，安尼哦，这个男的跳。安怎想啦？啊，你问我，我要来转。好来，来。哎，老大，你的动作还唔对哦。还没跳恰恰，阿妹还没跳恰恰，宝贝妹都还没跳恰恰。阿妹那个真笑哎，真笑哎。外公在那笑。没有，还没跳恰恰，你跳。来。笑。跳恰恰，还得跳恰恰，唔通破的。想要破的破个安安安，唔通破我破个只为难你，但唔嘛有人有人和我习惯。爱恨你无怨叹，我要抱你抱得安安安，人家抱我抱得多为难，我好看来看去还是这一个人，你是我的好心肝。刚刚我来看你，你十分为难，你要跟我拿后伞，你说我的口水喷上你的脸，实在你是我的好心肝。我破的破个安安安，那么我破个呀为难。哇！哇！小贝贝。哦，你我恁女朋友吧你。不听你来笑，打不来你。你八日啦，我笑一八日啦。我和我婆啊，想要婆你婆个安安一路安路，哎哎哎。我唔喊婆啊婆个也为难。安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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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想要婆你婆个安安安，你别帮我帮个安安安。安卖啦，都爱卖啦，我惊啦。哎，周玉蔻的代志多少发生了呢？嗯，阿咧摸摸，哎，是假呢？嗯，我爸爸跟我讲，阿咧摸的是假呢？哈哈哈哈哈！阿咧好嘞。等下笑点好啊，我再去嘛。阿咧好嘞。好嘞，丽丽。阿哥有啥物歌？好，小贝的海花哈。啊。小贝的海花。小贝的海花我未记啊。小贝海花了就。你就爱甲点安怎？我甲你讲，好恁。你唔得台语，我知影啦，哈！你爱七小八的海岸，恁就是伫做东港、乌龙、万丹、九宫田、新庄啊，吼！啊坎顶，吼！潮州，无啦，你念很济，对不对？哈！好，来记一下哈，甲记一下哈，万诶东港、万丹、新庄、坎顶，吼！
潮州吼，啊恁遮是嘉义吼，嘉义咸水宜德北港吼，就即块。你恁兜的代志，我先代志。即块有做小，甲同少。送好啦，送好啦。送无你送，我袂送你。即块小别的海岸吼，弄个你送咧。小别的海岸啊，从这砖头甲唱唱咧，从你路来遮吼。你就话话话，你就话送，大家无开钱要送啥？阿送，你做领导的代志，你做来讲一下代志，无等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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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卖啦卖啦，趣味一个啦，安尼才会趣味，对不对？欧巴桑，对。小贝的海皇我都未晓，我未见啊。啊？哦，贪着利息放荡来啦，贪着，哎，我得爱还公有你听，放荡来，就是那个放利息的啦，放利息的，贪着利息放荡来，啊，你红爹你丢爹咧，啊，你袂使咧，我来，你再讲哦，放荡来，哎，小北海花安怎上啊？啊，唱就唱啦，讲遐多。啊，唔是啊，头一句安怎唱？小白的海花。啊，小白海花安怎唱？小白的海花。啊，小白的海花。哈哈哈哈哈！真牛，这我是牛啊！要有北港，北港，北港啊，嘉义，小白海花头一句，嘉义北港，新庄啊，北港嘉义，咸水、宜德，哈，无啦，迄只只乌龙在怎样啦？小白海皇啊，头一句我唱了，头一句我唱。为着环境，为党来为生。就是一段永远难忘的恋情。我来到后生意的海花天气有我娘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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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娘娘娘娘娘娘的娘娘不再娘娘虽然你是我的笑针头哦，啊对不对？啊，啊就好哦，也要唱得好哦，当干了，唱得好哦。各位朋友，我独为的是你，今日恁大家拢爱创治我长治。你叫我唱歌，我一定唱好你。你可爱我唱恁倒位去？恁有人是家己来，有人就就到这里。有人是从新园坐车也不容易。有人来在那时光镇，有人来看病，有人心中还有乌龙的。告诉你。还有嘉义，北港我常常去拜拜去。你问的问题我已经唱给你，还有那个盐水长爹曾经去。今天你们所有说的地方，东港完蛋，张帝也没忘记。还有同他一主来，张帝也来唱给你。先生太太，欧巴桑欧吉桑都下里。今天天气非常冷，还在下着雨。没想到你们冒雨到这里，这种情谊很不容易。张弟弟哥今夜共下多下哩。进啊！
恁是愈点愈奇怪。哎，不成哦。好，那唱袂唱袂交掉。哦，一定有啦。哎，有那一点，我有唱乎你，但是你无注意，无你听，无你去。但是我昨伫迄顺山唱乎你，日夜希望，希望我会当去找你。请问日夜是伫倒位？边头是伫倒位去？啊？布袋迄只？为布袋，迄搭我落去。以后我若去布袋，我会记着你，我一定会去日夜去找你。这位兄弟，我去泡茶，我真爱你一支手手，你会当好阿长的。安尼好啦。哇哇，我这个所在无唱都袂使哦。啊，你是我嫌挂死哦。我趁钱食歹台地。伊讲干一杯啦。干一杯，你干何里干啦？我无啉酒，所以一定安尼啊。我咧啉酒，我无爱啊。啊，嗯，怪你是你穷啦，你。来来，伊讲点个怪，咪唱衰咧，讲低点。啊，伊讲要甲你点这个干一杯啦，啊，干一杯内面要啥物酒，啥物酒拢唱落啊。酒啊，啥物酒啦，啊，都看有啥物酒，你拢尽量唱下落，拢尽量甲唱好落啦。哦，算讲啥物酒，啥物酒啊，干一杯好啦。啊，我讲。我一世人啦，上遗憾就是袂晓饮酒。我吼拄着人在饮酒的时阵哦，我讲我早退早退啦。我唔是男子汉啦，我袂晓饮酒啦。啊，唱歌你叫我搁唱干一杯，啊酒的名搁唱落去。哦，这阿婆啊嘛是爱唱啦。哎，弟哥哎，咱兄弟嘞。酒啦，比如啦吼。啊，都 SO 啦，吼 ，Whisky 啦，吼，小瓶子啦，白兰地啦，高粱啦，吼，啊，还有扣啦，无啦，哈，啥物？八嘎，地球车啦，地球车啦，女儿红，女儿红啦，哈，啥？生荣酒，哦，还有古旺，高友酒，干一杯，来，好来。是咱两人相配，烧酒拄起机会，趁着今日相会，烧酒搁来干一杯，烧酒来干一杯，干一杯，唔通来饮好伊嘛西嘛西。无论有什么困难，袂当解决的问题，何必来想遐多？酒醉也不知天也地，看破人生的一切。谢谢。天热的时候喝啤酒，凉凉的喝下去多甜蜜，身体不好的时候喝生荣，生荣酒也可以来补身体，平常的时候来喝那海涛啊，就是那米酒也很有趣，有人那喜欢喝那厚厚的，告诉你金门高粱是了不起，要喝那甜甜的很容易，给你五杯酒就可以，要喝那大陆的酒，茅台和女儿红是是第一，还有要喝那外国酒 XO 酒是最好的白兰地，可是年纪大了我劝告你，最好
好，你不要喝那白兰地，你喝那威士忌对你身体最有益，因为是蒸馏就是好的，因为你喝太多了白兰地，你会痛风痛死你。要喝酒坦白地告诉你，喝得太醉又伤害你的身体，最好多喝点那个葡萄酒，白酒红酒喝一杯没关系，每天那喝一杯活活身体。但是有件事情你千万别忘记，假如你开车时候千万不要喝下去，喝醉了开车会害了你。大家回到家里跟朋友在一起，喝醉了也没关系。算你好未？我在哦，到这地，什么位？油鸭鸡，油鸭鸡，哦，油鸭鸡，等你，油鸭鸡，买啊，时间差不多了。安怎唱我袂晓唱啦，他就管我唱啦。无我啦，安怎唱？靠安怎讲啦？安怎？安怎？靠安怎？安怎唱？好啦。靠海女女神龙安怎？有有有，慢点啦，慢点啦。苦海女神龙怎么唱啊？我这点我会啊。苦海女神龙。好好，一给我一波啊！未歹未歹，脑筋未歹。啊，这个未歹。啊。我们的两个人儿统统在一起，苦海那女恨龙我没法唱给你，一时间来不及，我不能唱给你，对不起，我已经为你敬了你，苦海如心中情何里。今日我来到这，我可将歌唱乎你，希望你欢欢喜喜，烦恼放袂记。你叫我唱什么，我拢将唱乎你。我长的将我拢唱乎你，为着你我唱是我家己。叫一声诸葛亮，我们是好兄弟。Thank you。叫一声金眼小女儿也了不起。今天我到这里，把歌都唱给你，但愿你不要把我来忘记。有呀给哦，我心来永远都你。有呀给，有呀给，好呀给的你，好对了的。呀，你爱昂的气的酒楼毛贵气，现在我唱给你啊，希望你欢喜。呦呀给呦呀给，龙舟唱完毕，各位朋友唱到这里，龙舟唱完毕，唱的那不好，希望大家别生气。今天来到这里也实在不容易，赚了7000块钱，差点唱死我张弟。好。点毛毛哥，我要再听那个毛毛哥。早都拥有。唱什么毛毛歌？就是全身上下的毛。小鬼都没有毛，要唱毛毛歌。咱大人在讲话啊，囡仔人要插什么嘴？可是张妹妹唱毛毛歌很好听啊，对不对？毛毛歌好好听哦。这个该好听了，哦，我点来听。毛毛哥哈，毛毛哥得该好听。你有没有毛？都安尼啦，我唱，你来表演我看。我唱一帮毛的，你要提出来要看。我真正发觉呢，尤其连大兄呢，这有型的，有样有型的，我真正看呢，有样有型的，哎呦，哇，我太没讲了，今天来家哈，看到各位好朋友，有样，拢跟他。跟一家人同款的，我张帝哦，一世人上班就怎样，全台湾省唱个透透透，全台湾省的拢是我的好朋友，
人讲张弟，你有歌迷无？我讲无，我一个歌迷拢无，但是我有真侪好朋友，嗯、大家拢甲我当作是好兄弟、好朋友，有影真正欢喜，真正欢喜。安尼啦，恁点歌。人讲毛毛哥啊，张北北，不要这样看我，我会惊了。伊都要唱啊啦吼。啊，迄、那个左，迄、那个左边那个看板对不对？我是为着伊啦，安尼我是为了大家点点毛毛歌。我后生吼有影啦，袂歹啦。啊，到时吼我。啊，你后生要出来骗金拢免，骗金拢免半仙。对对对，袂歹咧，落落。好啊好啊。引导引导，有影袂歹哦。他读经济的，不错不错。安尼好，毛毛哥，安尼好，来来来，你来听，我听我听，来 C。上面它通通都有毛，那我来给你唱毛毛。到底我们身上都有些什么毛？我来唱给你们知道。头上面的毛毛是叫做头毛，腿上面的叫做腿毛，身上面短短的很多条，我们知道叫汗毛。脸上面弯弯的有两条，我们知道叫眉毛。眼睛上面是也有毛，大家知道叫睫毛。先生的睫毛是往下面跑，小姐的上下翘。不过小姐晚上她回家睡觉，轻轻一拉就下来两条。鼻子里的毛毛叫做鼻子的毛，那耳朵里的叫耳毛。男人的嘴巴上面多了几条毛，我都叫他刷刷毛。还有一种藏在这里的毛毛，我们大家知道叫腋毛。男人对这个毛毛不重要，这位小姐偷偷把它拔掉。还有人莫名其妙这里也有毛，嘿嘿，我的这里没有毛。我想来想去，这个应该叫做什么毛，我只好叫它奶奶毛。还有一种毛毛是更好笑，我们大家知道看不到。你要问我这个毛毛叫做什么毛，我自己也莫名其妙。哦对了，有一天我跟我儿子一起洗澡，他说爸爸怎么哪里也有毛。我说那小孩子不要吵，等你长大了也会有毛。他说爸爸到底那个叫做什么毛，我说你爸爸也不知道。他说爸爸你常常叫我那个叫小鸟，你的是不是叫老鸟毛？这位朋友你让我唱毛毛，是不是你身上没有毛？假如你没有毛也没关系，等下叫诸葛亮他给你两条。各位朋友你们的歌曲我唱的统统唱给你，希望大家听了都会满意，烦恼那统统忘记，看到大家都在那笑眯眯，我心里感觉有福气。今年刚刚才过新年，我把福气统统都给你，在这里人人说恭喜恭喜，恭喜大家到万事如意，今年身体都很好，发大财很容易。